谁才是 MC 最火人气主播？说起 MC 里最火的主播，那就不得不提大神 Dream。 他不但是 MC 游戏史上第一个被制作成模组的真人玩家，而且还是 MC 里涨粉最快的主播。特别是最近他的极限挑战视频，那可谓是火遍全网。那个会治小朋友的主播呢？黑曼君啊，他不但技术好，充满正能量，而且还会手把手教粉丝玩 MC， 也分享了很多创意有趣的视频。但自从他迷上滤镜特效之后，就开始了一系列的迷惑视频，甚至还吃起了小朋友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名主播，他的解说风格幽默又有趣，看他跑酷就是一场视觉盛宴，经常挑战各种奇葩的水友托。只可惜啊，好不容易学会了做蛋糕，却还不会做南瓜派。我裂开了呀！你们知道他是谁吗？